大家好，我是江川彻，这是我们的鼓手任昭，大家好，我们的吉他手 UD， 大家好，我们的 keyboard 手威志，我们的 bass 手庞杰，今天带来滚石经典歌曲《当爱已成往事》。会选这首歌曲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个人非常喜欢它的词跟曲。今天我们用演奏的方式来呈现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